颜值基础，唱歌就不基础。这个赛道的人真是越来越多了。内娱大舞台，有梦你就来呀！首先就是在地球超新鲜里大展歌喉的龚俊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。白领鸟龚俊一开口，旁边的李乃文直接拉长人中变于和伟。旁边的龚俊就像亚瑟开大一样，甩给刘宇宁和陈赫一个沉默技能。龚俊不服，要再来一遍。刘宇宁啊，你就宠他吧，听一遍不够，还要再听一遍。而角落里的陈星雪也是太溺爱孩子了，还没唱呢就夸成花儿了。还可以，还很可以。现在好了，你也被龚俊的技能波及到了吧？龚俊，你说实话，上这个节目既能唱歌还能赚钱，心里是不是美滋滋儿？后续地球超新鲜的主题曲也是把亲吻鲨鱼直接写进去了。好，龚俊，你说是不是心里乐开花了？那你先去旁边高兴哦，因为我要有请下一位百灵鸟啦！这还是对男女混合的百灵鸟啊，有请周野、陈磊。节目上当皇子红凡的驻唱嘉宾。原来我是我梦里常出现的那个人，我们有同样的默契。本以为锦上添花，没想到是天如乱。快来人救救皇子吧，我感觉他真要不行了。而且野子和程磊啊，你俩唱的也是真像，这歌声的魔力还太强了。我觉得龚俊来了都会甘拜下风。结束后啊，孙楠老师对这俩百灵鸟的评价也是非常高了。我觉得惊为天人。我觉得野子、程磊啊，你俩先好好拍戏，唱歌我自有人选。不过后续被指导过的野子和程磊啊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的情也真，我的怎么样，是不是一整个大进步？野子一开口还直接把孟子义惊到了。孟姐，人家都进步了，咱们是不是也得进步一点啊 ？OK， 那就掌声有请我们孟姐和丁程鑫一起演唱的《波斯猫》。缠绵，你开始危险。孟姐呀，要不你是百灵鸟呢？周野和程磊俩人想抢都抢不过你。也就是小丁了解他孟姐啊，一出场就开始默默数拍子了。小丁啊，要不咱挽回一下呢？毕竟你祖师爷也唱过哦。这首歌唱完，我甘愿称孟姐为内娱百灵鸟之王，小弟膜拜你啊！其实我们孟姐还是非常聪明的，被老师指导过后唱的《日不落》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天中的雾来得漫不经心。瞧咱孟姐这进步大的，简直都横跨太平洋了。是瓜不是营养哦，咱孟姐还是位可塑之才。下面这位百灵鸟是一位独具特色的百灵鸟，有请唱歌宛如小牛一样的张凌赫。说花开的故事头发。哎呀，咱这低音炮，哎呀，哥儿呀，咱长得帅也就算了，怎么唱歌也就这么算了呢？长河仙君爆改小宁仙君。不过我倒是觉得这首歌让宁宁唱的也是非常深沉了，而另一首严歌就不一样了，她和赵今麦一起唱的《简单爱》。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。唱差不多了，咱就扭头看看旁边赵今麦吧。赵今麦在旁边看似是笑，实则是没招了。你本来就不会唱，旁边还有只可爱的小牛在么。这一下唱完，全场鸦雀无声。张凌赫直接质问：怎么沉默了呢？你们再夸我，明天就出歌了，真的。什么还要出歌？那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凌赫，我支持你，真的支持你。咱们这些内娱百灵鸟还太前卫了，唱歌没有技巧，全靠感情。别看你们谁还逗我笑啊，颜值还这么高，表演起来一整个就是堵心悦目。